曾經手握200多間核心鋪位，每日被動收租超過100萬港元，坐擁800億資產嘅香港頂級豪門鋪王家族，最後居然連1599萬港元嘅債務都無力償還，3個兒子集體被銀行申請破產，豈真的是單純的富不過3代嗎？還說香港延續整整40年買先頭就能穩賺不賠嘅地產傳奇，早就悄悄走到了終點。為什麼之超有一輩踏踏實實積會60年嘅商業帝國，會在短短4年時間裏被徹底掏空，全線崩塌？今天呢條影片我不講空泛嘅心靈雞湯，也不做流水線嘅人物介紹，我帶大家從底層商業邏輯、融資陷阱、時代頹勢3個維度，完整拆解香港鋪王鄧成波家族嘅完整興衰史，從底層霓虹學徒嘅草根力奏，到2大激進擴張嘅瘋狂鬥局，再到高利共炸盤資產跌賣、家族落敗嘅全過程。看完這條影片，你會徹底看懂為什麼舊時代嘅地產富豪正在集體落幕。曾經摸過去最穩健嘅收租生意，如今變成咗最致命嘅財務黑洞。全程滿滿乾貨，沒有一句廢話，一定要看到最後。如果你平時喜歡研究香港商業史富豪發家邏輯、財富被坑底層邏輯，相信我，鄧成波這一家人嘅故事絕對是最真實、最殘酷嘅活教材。很多人只知道鄧成波是大名鼎鼎嘅香港鋪王，一輩子靠買鋪收租積立呢龐大財富，卻從來不知道他嘅起點到底有多卑微。1933年，鄧成波在香港出生，年少時遇上動亂戰火，無奈早早退學，徹底告別校園生活，沒有學歷，沒有背景，沒有人脈，沒有家底。10幾歲的他只能靠着一門手藝討生活，成為一名最普通嘅霓虹燈管學徒。熟悉香港50、60年代發展史嘅朋友都清楚，那係香港實體經濟全速起飛、商業氛圍最濃厚嘅黃金年代。街頭巷尾嘅餐廳、商鋪、百貨公司、娛樂場所遍地開花，同一間店都需要幾麗嘅霓虹招牌撐起門面。霓虹製作行業在當時是極其火爆嘅實體生意，鄧成波就踏踏實實打磨手藝，接單做工，牛嘢趕工，在這門體力生意裏賺到你人生第一桶金，才慢慢在香港商場撿下你根。普通人拿到這筆辛苦錢，大多數人嘅選擇都係安於現狀，守住小生意穩穩當當過一輩子。但鄧成波嘅眼光和認知，從一開始就超越了絕大多數同輩人。他每天跑街接觸各行各業老闆，耳濡目染之下，敏到察覺到呢一個最核心嘅賺錢真相：靠雙手做工，靠實體經營賺錢辛苦緩慢，天花板極低，但投資地產持有核心鋪位，提躺嘅賺錢倍率極高，隨着時代紅利穩定增值嘅頂級生意。想通這一點，他立刻果斷轉成。70年代，他正式入局香港樓市，一開始和普通投資者沒有任何區別，買住宅單位，低買高賣，賺取簡單嘅價差。但短短幾年時間，他就察覺到了住宅物業嘅短板：住宅升值慢，租金回報低，市場競爭大，長線收益有限。反觀核心街鋪、商場鋪位，數量稀缺，不可複製。隨着商業繁榮持續升值，租金回報遠遠失開住宅幾個等級。這一次，他再次做出了極度果斷，也徹底改變命運的決定，清空多數住宅持倉，把所有利潤、所有積蓄、所有可調動嘅資源，全部集中壓住商鋪市場，專注佈局全港核心街鋪與舊區優質鋪位。從這一刻開始，香港商界傳奇的鋪王之路正式拉開序幕。鄧成波真正嘅厲害之處，從來不是簡單嘅低買高賣，而是他自創當時領先全港嘅商業模式，也就是後來人人熟知的松鋪模式。在那個年代，香港大量舊區存在很多大面積舊鋪位，橫數千里嘅超大空間，看着體量龐大，實際價值很低。原因很簡單，能夠承接大面積鋪位嘅大品牌、大商戶數量極少，大部分時間長期閒置，整體租金回報率低得可能市場估值長期低迷，冇人問津。鄧成波精準抓住了呢個市場漏洞，開始大規模低價掃貨呢類冇人看好嘅大舊鋪，別人不敢買下不懂嘅資產，他敢重倉佈局。買下物業之後，他從來不直接毛坯出租，反而自掏腰包投入巨額資金，全面翻新、重新規劃、精細裝修，把一間超大面積嘅單一鋪位精準分割成幾十間面積、小巧門廳極低嘅獨立首鋪。光是分割鋪位，遠遠不足以體現他嘅商業頭腦。他最核心嘅打法係先做人氣，再做收益。為了帶旺整個商場、整條街道嘅商業氛圍，他會主動引進民生類、流量類、熱門類商戶，甚至自掏腰包補貼租金、減免租金，扶持新商戶入駐，哪怕短期貼錢，係要先把人流做起嚟，把商場嘅商業價值盤和。這套打法的威力就係後期被無數地產商效仿，但從來沒有人能超越鄧成波嘅把控力。當商場人流爆發、氛圍成熟，成為區域熱門商圈之後，變化就嚟啦。
原本低回報、低估值嘅舊鋪，經過改造運營，整體租金收入可以翻數倍甚至10幾倍。與此同時，物業的市場估值直線攀升，水漲船高。等到物業估值嚟到高位，他就啟動循環定額乜揾法，他高估自我熱抵押嘅銀行，套取大額低息貸款，再用這筆融資資金收購下一組優質舊鋪，重複改造運營、升值融資嘅流程。這套以鋪養鋪循環滾動嘅商業體系，憑下穩味齊中80年代到90年代香港經濟騰飛嘅黃金紅利，財富是因而爆炸是真賊。更讓人佩服嘅是，他嘅呢周期眼光和定力，這也是留一敗富豪最珍貴的特質。民眾敢於在恐慌中布局。1997年亞洲金融風暴來襲，香港樓市腰斬，無數投資者爆衝破產，變成負資產，全市場人人恐慌拋售。2003年沙士疫情食醉香港零售冰封，遊客絕跡，商鋪租金暴跌，冇人敢入市抄底。兩次重創香港地產嘅超級危機，鄧成波不但沒有恐慌出逃，反而逆市場情緒而行，在最低迷、最冇人敢佈局嘅階段，大手掃貨，瘋狂吸納全港核心優質鋪位。事後證明，他嘅眼光精準到可怕。他使疫情結束之後，內地開放自由行政策，香港零售旅遊市場迎來史無前例的超級爆發，海量內地遊客赴港消費，金店、珠寶、化妝品、藥房、奢侈品品牌瘋狂搶住銅鑼灣、尖沙咀、旺角等核心商圈，核心街鋪租金直接飆升到天價，而鄧成波提前數年低位佈局嘅大量核心鋪位，價值直接翻數倍甚至10倍。從2021年，鄧成波以368億港元嘅個人身家登上福布斯香港富豪榜第19位。整個家族資產估值高達800億港元，高峰時期，他手握香港超過200間核心商鋪寫字樓，各類優質物業，近傾光是被動租金收入就超過8萬港元，真正實現一鋪養3代嘅頂級財富自由。從一無所有嘅霓虹學徒到800億帝國的鋪王鄧成波嘅前半生，完美演繹了香港獅子山下的草根奮鬥精神，憑嘢精準踩中了香港地產40年不敗嘅時代紅利。當時整個香港商界都默認鄧氏家族嘅收租帝國穩如泰山，代代傳承，穩賺不疲。但所有人都冇想到毀掉這座龐大帝國嘅係金融風暴，不是疫情衝擊，不是市場寒冬，而是他傾力培養最為器重嘅幼子鄧耀升。鄧成波一生共有5個兒子，最終接掌家族核心生意，被視為唯一接班人嘅是年紀最小嘅鄧耀升。喺2010年代初，擁有海外專業商務背景嘅鄧耀升正式全面介入家族核心舊木。30出頭嘅他，年輕高學歷，思維活躍，野心極大，經營理念和穩健保守的跳躍，完全是兩個極端。剔掉有鄧成波一輩子的經營信條是穩字當頭，從實業起家，穩定投機，低翻貧運營，重視現金流，長期持有優質資產，不貪快，不同大，不冒險，靠時間和紅利慢慢滾動財富，圖最穩妥嘅長線收租生意。但鄧耀升完全看不上這種慢節奏嘅賺錢模式。他覺得單純收租天花板太低，進度太慢，無法滿足自己嘅野心。他嘅目標從來不是首爾，曾經大規模擴張跨界佈局，資本運作，打造一個覆蓋多領域嘅超級商業帝國。正式全面接班之後，鄧耀升立刻成立冷域集團，直接打破家族幾十年只做地產、只做收租嘅傳統邊界，開啟了轟轟烈烈嘅多元化瘋狂擴張。把嬌滅觸角全面延伸到酒店、餐飲、安老、康記等多個全新賽道，徹底告別單一嘅地產收租模式。他哋擴張速度和規模就係當時嘅香港商界堪稱驚人。2015年，他跨借一注港股狀元辦，科技公司以通訊集團切入從未接觸的科技板塊。2017年到2018年，短短2年時間，他依靠大額借貸融資瘋狂收購14間酒店，加上後續嘅全面翻新、人機升級、運營鋪等，整體投入成本高達150億港元。2020年，他再次高溢價出手，以7.73億港元拿下松齡護老集團控股權，收購溢價高達105.9%，息高成本搶入銀髮經濟賽道。短短數年時間，星域集團聯合鄧成波家族共同管理嘅房地產組合總值飆升到730億至750億港元，旗下運營嘅品牌數量超過40個，商業版圖急速膨興，瘋狂擴容。當時的鄧耀升精準壓住了3個他自以為穩賺不賠嘅超級風口，也是當時商界普遍看好嘅黃金賽道。第一，他堅信香港旅遊業會持續繁榮，永不衰退，台地遊客赴港消費嘅態勢會一直延續。於是高價封掃全港各區酒店賓館，甚至收購舊區老舊公派，申請活化改造為酒店共居空間，全力壓住旅遊紅利。第二，他看好香港人口老齡化態勢，同金佈局高端安老院舍，準備長期吃穩銀髮經濟的時代紅利。
第三刻跨界切入本地餐飲市場，收購大量老字號餐廳連鎖茶飲品牌，全方位鋪線佈局，完善商議版圖，野心極大，動作極快，出手極重。當時整個香港地產圈商界都在高度關注這位年輕二代嘅崛起，所有人都覺得傳統鋪王家族即將迎來全新升級，舊帝國會在年輕接班人嘅運作下突破傳統天花板，迎來新一輪的溪王。沒有任何人察覺，這場看似無比風光嘅大擴張，埋藏着一個足以摧毀整個家族嘅致命隱患。我說直白一點，也是整場悲劇最核心嘅根源。陳耀升的一整套龐大嘅收購、改造、擴張、跨界佈局計劃，100%依賴借貸融資資產，沒有半分自有現金流兜底。很多普通人會有一個誤區，覺得家族800億身家，隨便拿出幾百億投資都係小問題。但真實嘅商業真相極其殘酷，頂級富豪嘅身家從來不係現金，絕大多數都係無法快速變現嘅固定資產。善投物業，鄧成波留下嘅800億資產，全是各類鋪位、寫字樓、工廈物業，看似價值連城、體量龐大，實際上無法快速套現，根本資產不了鄧耀升這種高頻、高壓、激進嘅持續擴張。為了維持自己嘅擴張節奏，不錯過自己認定嘅風口，鄧耀升走上了一條極度危險嘅融資道路。傳統銀行貸款審核嚴格，按揭成數、受限放款速度緩慢，滿足不了他快速擴張嘅需求，大家跳過正規銀行渠道，轉向審核寬鬆、放權快速嘅財務公司、私募基金，甚至大規模發行高息債券融資。這類民間融資嘅特點非常直白，門同低，放權快，同間成數高，但代價極其恐怖。談判利率高達10%至15%，遠遠超過傳統銀行嘅貸款利息。每年咁嘅利息支出就係一筆天文數字。更致命嘅操作還在後面，為了套取更多資金，維持資金鏈不斷裂。陳耀升把激挑與辛苦積累數十年的核心優質鋪位、黃金地段物業進行了反覆多次重複抵押，同一套優質物業最多被抵押3到4次，把物業班嘅用到的極致，用到的極限，成交完全不給自己留任何退路和緩衝空間。與此同時，家族還背負着雙重無法擺脫嘅資金黑洞，雙重壓力疊加，財務負擔直線飆升。第一個黑洞，鄧成波生前最後4年，大手掃入價值266億嘅工商物業，這批物業後續需要持續巨額資金供款還貸。第二個黑洞，鄧耀升嘅酒店收購、舊物業改造、安老院佈局，全是持續燒錢嘅項目，需要源源不斷嘅現金流維持運營償還利息。雙重燒錢壓力疊加超高息債務，家族嘅財務壓力呈幾何級數暴增，資金鏈時時刻刻遊走在斷裂嘅邊緣。不如我跟大家科普一條金融圈永遠不會變嘅鐵律，也是鄧耀升鐵底為背，最終滿盤皆輸嘅核心關鍵。所有成熟嘅大型企業、專業投資機構永遠遵守資金與資產週期匹配嘅原則。長週期慢回本前期重投入嘅長期資產，必須匹配低成本長週期可滾動嘅長期資金，這是商業運營活下去的底線。但鄧耀升完全反其道而行之。酒店運營、高端安老院、大型物業改造，全是典型嘅長週期項目，回本動輒5年、10年甚至10幾年。前期只有持續投入，沒有任何利潤進進，極度燒錢。但係用嚟支撐呢一長期項目的資金，全部是短期高息債務，每一個月都有更新的巨額利息支出，沒有任何緩衝，沒有任何延期空間。這種短債長投的操作，是金融圈公認的定期政治，就像一顆定時炸彈。如果市場出現一點波動，現金流出現一點缺口，行業迎來一點寒冬炸盤，就係100%嘅必然結果。當時的鄧耀升被擴張的野心、資本運作嘅幻夢蒙蔽了雙眼，完全忽視了這場即將到來的滅頂風險。如果當時市場持續穩定，旅遊行業持續繁榮，經濟一直向好，或許這場高齡的危險遊戲還能勉強滾動維持。但命運從來不會給投機者任何暴風，毀滅性嘅外部衝擊接二連三接踵而至，直接擊碎了鄧耀升嘅所有佈局和幻想。2019年香港社會事件爆發，訪港旅客數量直線下滑。依託人流嘅零售、旅遊、酒店行業，率先迎來寒冬營收大幅縮水。緊接着2020年全球新冠疫情大爆發，香港全面封關，長達3年時間斷絕所有外來旅客輸入，徹底卡斷了香港旅遊零售嘅核心命脈。這3年時間，對於高度依賴旅遊和零售嘅鄧氏商業帝國來說，是徹底毀滅性嘅打擊。他旗下10幾間酒店嘅入住率直接跌至冰點。大部分時間長期空置，零客流、零營收、零流水，完全失去造血能力。曾經一鋪難求、租金天價嘅核心旺鋪，迎來全紅嘅大規模嘅一潮，大量商戶倒閉撤場，很多黃金鋪位長期空置租不出去，剩下嘅老陳商戶也只能依靠大幅緊租勉強支撐。家族整體租金收入迎來斷崖式暴跌。
一邊是營收陣負歸零，完全失去助許能力；一邊是每個月數千萬港元的高額利息剛性支出，只出不進的財務模式。短短3年時間，就迅速抽乾了鄧氏家族積攏幾十年嘅現金流積蓄。與此同時，鄧耀星精心規劃寄予厚望的安老院王國夢想也徹底破碎、徹底流產。最典型嘅案例就係2018年，他以3.68億港元高價入手嘅西貢康定路工廈，即同1993年落成嘅4層高工廈，總建築面積超過10萬平方呢。當時家族嘅規劃極其宏大，準備整合周邊多幢工廈，大規模重建升級，打造一間擁有超過1000個床位嘅頂級大型安老院舍，全力進軍銀髮經濟賽道，佈局長遠未來。但隨着疫情衝擊，酒店業全面崩盤，商鋪租金暴跌，家族資金鏈徹底斷裂。這個原本被視為家族轉型關鍵嘅超級項目，係來得及正式動工就直接夭折流產，化為泡影。面對無底洞般的債務壓力，持續輸出的利息開支，徹底枯竭的現金流，鄧氏家族唯一嘅自救出路就只剩下變賣資產套現還債。從2020年下半年開始，市場上陸續傳出鄧氏家族拋售物業嘅消息。當時外界普遍誤以為這只是富豪常規的資產調配獲利了結，優化持倉，沒有人意識到同時無前例清光式嘅資產大拋售才剛剛拉開序幕。整個家族已經走到了生死存亡嘅關鍵時刻，而真正入花暗信嘅最後一根稻草，在2021年5月正式落下。同一代鋪王家族主心骨鄧成波因病離世，終年88歲。這位香港商業教父的離開，板標誌住香港舊地產代鋪王傳奇嘅正式落幕，更直接引爆了掩藏多年、一直被勉強掩蓋嘅全面債務危機。聽到我要跟大家說透一個很多人看不懂嘅細節，鄧氏家族嘅債務漏洞，其實在鄧成波晚年就已經存在，並不是老人離世後才突然出現嘅。但鄧成波在世時，憑借數十年積累的江湖地位、商界威望、人脈信用，在整個香港政員工圈、商界極具影響力。無論是銀行財務公司還是各類債主，都會給足情面，不會強行抽貸，不會直提逼債，願意給予緩衝時間。但相信最現實、最殘酷嘅歸類，仍然是人走茶涼、篩散能力。鄧心骨一旦徹底離開，所有債主第一時間看透真相。呢個龐大嘅商業帝國早已外強中空，現金流徹底枯竭，所有核心資產都處於高連任、重複抵押狀態，毫無還債能力。於是所有債主集體上門，集中追債，瘋狂抽貸，全面斷啲金。所有壓力瞬間傾倒在毫無威望、沒有資源、商界人脈薄弱、經驗尚淺嘅鄧耀星身上，獨自面對數百億的龐大債務、鋪天蓋地的追債壓力，鄧耀星根本無力招架、無力回天。香港司法記錄清晰顯示，從2022年開始，鄧耀星就持續拖欠各類租金、貸款費用、工程款項。從2022年至2024年期間，多名債權人多次上門追討到期欠款，雙方歷經多輪協商調解，所有積壓債務依舊無法償還、無法解決。其中僅利盛發展單一債權人台計追討嘅欠款金額就超過1000萬港元。更令人希格、更讓人感慨嘅是，危機從來不會單獨降臨，永遠都係禍不單行。陷入債務泥潭嘅不只是鄧耀星一人，鄧成波嘅另外2個兒子，其子鄧耀文、四子鄧耀邦同樣深陷高窿，債務危機無力自救。2026年6月，華寶銀行正式入鋼，香港高等法院分別向鄧耀星、鄧耀邦、鄧耀文3兄弟同時提出破產呈請。曾經叱咤香港商界冇人不知、風光無限嘅800億超級豪門，最後籠絡為3個兒子集體被申請破產嘅結局。咁樣嘅場景放在5年前、10年前，任地都無法想象、無法相信。從2021年鄧成波離世至今，短短4年多時間，鄧氏家族迎來了最瘋狂、最無奈嘅資產出賣潮。曾經嘅頂級買家、逢盤必搶嘅鋪王家族，變成了不計成本、只求套現嘅青蔥買家。無論是核心街鋪、工商大廈、酒店物業、地皮項目，只要有人願意出價接盤，幾乎不看替選、不計成本，全力拋售套現還債。根據香港權威媒體完整統計，4年多時間，鄧耀星已經陸續賣掉家族90項物業，套現數8億港元。截至目前，市場上仍有50多項家族物業持續掛牌放售。這批當年累計投入超過270億港元拿下的優質核心資產，卻經全線地價清倉大幅輸讓。肆意期往一時的800億商業帝國早已被賣得自成空殼，名存實亡。每一筆交易的背後都是觸目驚心嘅注額，財訊每一單都是樹拿離場。2024年7月，唐國砵蘭街60號率益酒店正式拋售。這座酒店當年嘅收購成本高達11億港元，最終僅以4.35億港元以價售出，單這一筆交易，直接居例6.65億港元，利損幅度超過60%，貧富休斬。
同期被變賣嘅粵片海景酒店同樣慘淡，最終以18.71港元成交港面，截資求損3.78億港元，即係只是主動低價誰買嘅資產，被東強制拍賣嘅求損更加慘烈。2024年全年，因為無力償還到期貸款本息足足19項家族物業被銀行強行接管，啟動銀主拍賣，所有物業總成交額僅10.29億港元，每一項資產都梯得底朝天。觀塘利寶時中心地塊，最終售價較當初買入價暴跌8成。深水埗旺角多幢全幢物業單筆交易直接撈損4862萬港元。進入2025年，鄧耀星嘅資產拋售變得更加失控，更加不計成本。油麻地買敦道核心黃金巨鋪，2014年鄧成波專門高價回購，作為家族核心抵充資產。當時回購價高達8.3億港元，係妥妥嘅傳統優質收租鋪王資產。但在2025年，為了緊急套現還債，期間核心巨鋪僅以3億港元借買資產價值，直接暴跌63%，縮水超過60%。曾經每天躺着收租超過8萬，風光無限人人慕的鋪王家族，退號的結局只剩下冇休止得賣冇止境嘅西樵同生鋪天蓋地的法律訴訟，銀行、財務公司、工程承建商、裝修團隊、供貨商，所有債權人輪流入跟法院追討欠款、清盤呈請、破產申請、追債訴訟，像雪片一樣飛來。戚佢有一輩牛心乜血，兢兢業業花費60年時間搭建呢同大商業帝國，就咁在短短4年多時間裏，被徹底掏空、徹底瓦解、徹底落幕。係數10宗慘淡的分央交易中，有2宗最具代表性、最有象徵意義嘅個案，完美見證了鄧氏家族兩大夢想嘅徹底破碎，也完整金色了整個帝國的終局崩塌。第一宗係西貢康定路1號公派嘅半價賤賣，代表住家族轉型擴張新夢想嘅破碎。2018年，家族耗資3.68億港元買入此棟，1993年落成嘅4層高公派，總建築面積超過10萬平方呢。當時家族的戰略佈局極為宏大，計劃整合周邊多同鄰近公派，大規模重建升級，打造一間擁有超過1000個床位的頂級大型安老院舍，全力衝擊銀髮經濟賽道，擺脫傳統收租的單一模式，搭建全新嘅商業版圖。但隨着家族財務危機全面爆發，資金鏈徹底斷裂，呢個被寄予厚望嘅轉型夢想直接幻滅，同核心物業最終淪為冇人接盤嘅營主盤。2026年6月，強勢建築商安保工程僅以1.73億港元，連同白馬苑租約嘅代價，低價接手8年時間，資把核心資產大幅貶值53%，近乎腰斬。曾經承載着家族8億級轉型夢想，準備佈局未來數10年嘅核心資產，最後拎為建築商存放機器、堆放材料、自用辦公嘅普通工場，落差之大、稀同之深，讓人感慨萬千。第二宗係九龍城舊樓嘅重創分讓，代表着傳統地產獲利神話嘅破碎。過去多年，鄧氏家族持續低位收購九龍城衙前廣道1、2號舊樓業權，核心投資邏輯非常簡單，也是過去香港地產商最穩賺嘅套路，就是堅局收購，博舊區重建升值，坐等官方收購套利。但投資市場永遠不會按照人哋主觀預期形成，所有雲漲神話終有破滅嘅一天。2022年，市建局公布最新嘅舊區重建規劃。這片家族苦心收購佈局多年嘅舊樓，最終沒有被納入重建範圍。幾年嘅時間、金錢、精力全部白費，坐等套利的收購夢徹底破碎。沒有了重建套利嘅預期，這批舊樓物業價值直接腰斬暴跌。2026年7月，該大廈低層廉租約單位被營主正式接管拍賣，開價僅350萬港元。而家族就係2019年初嘅入手成本高達1230萬港元，單個單位港面大損高達880萬港元。層值幅度高達71.5%，而同戶城嘅高層單位雖然就係2026年1月嘅拍賣中被搶高至490萬港元成交，但對比原始入手成本，依舊左面淡損超過60%。同一宗交易打碎你家族跨界轉型佈局未來嘅新夢想，一宗交易打碎你香港舊樓重建穩賺套利的舊神話，兩筆交易剛好完整見證了鄧成波家族從冇風欺王到徹底落幕的全過程。最諷刺的是，曾經手握800億資產、風靡全港嘅超級豪門，最後居然連1599萬港元嘅小額債務都無力償還，被逼到被申請破產嘅地步。山窮水盡，無路可走，莫過於此。很多啲路，我相信很多觀眾嘅第一反應都是，就係典型的富不過三代，富二代狂妄自大，急功近利，盲目擴張，亂加分下，硬生生敗光了腐敗一敗子的之書。但今天我要告訴大家更深層、更殘酷，也更接近商業本質嘅真相。鄧氏家族嘅崩塌，從來不是單純嘅個人決策失誤，也不是簡單嘅傳承失敗，曾經整個香港舊地產時代、舊商業模式、舊財富邏輯的徹底終結。
就算沒有鄧耀星嘅激進擴張，沒有高領工底局，香港傳統鋪位經濟嘅衰退、地產收租神話嘅破滅，也是不可逆嘅時代大倒逝。在過去40年，香港地產核心商鋪之所以能夠長盛不衰，源源不斷造就超級富豪，資產喺一鋪養三代嘅財富神話，背後依靠的係3個不可複製、不可再生嘅時代紅利。但踏入2020年代，這3大核心紅利全部徹底消失，全面逆轉，舊時代的賺錢邏輯徹底失效。第一，延續數十年嘅超低息環境徹底終結，息差賺錢模式徹底崩塌。過去幾十年，香港長期處於低息週期，同樣安置利率上日大款利率緊緊維持在1%到2%的地位，而核心商鋪的穩定租金回報可以達到3%到4%，所有地產業主都可以輕鬆賺取穩定息差，持有層頭不穩賺，還能穩定增值，交通幾乎沒有任何風險。近幾年，美聯儲為了打壓通膨，持續暴力加息。香港因為聯繫匯率制度被動跟隨加息，如今商業貸款利率動用5%、6%甚至更高。反觀商鋪租金伴隨着市場蕭條、人流減少、消費外流，租金回報率已經跌到2%、3%。現在嘅香港實體商鋪已經徹底變成負現金流資產，每個月辛苦收嚟嘅租金，連銀行嘅貸款利息都無法覆蓋，持有就係持續增損、持續失血。其中市場環境對於普通小業業主尚且壓力巨大，更何況鄧氏家族呢種滿身高息債務、多重抵押、高甜嘅堆出嚟嘅資產盤加息時代，就係他們嘅終極地獄，沒有任何翻身空間。第二，佢哋旅遊消費紅利徹底退潮，香港核心商鋪嘅日價基礎徹底消失。過去香港核心街鋪之所以能賣出天價、租出天價，核心資產就係海量內地遊客嘅爆買式數。奢侈品、珠寶、化妝品名錄，憑內地豪客從不手軟，核心商圈一鋪難求，租金年年上漲。但現在市場環境已經徹底改變，內地經濟日趨成熟，本土免稅體係高端商場，奢侈品消費渠道已經非常完善。內地遊客來港不再是瘋狂掃貨，層次輕度打卡、深度旅遊、體驗式消費，不再盲目為天價鋪租買單。比遊客消費轉變更致命嘅是香港本地消費力的大規模外流。通關之後，北上消費成為不可逆的常態趨勢。每逢週末、長假期數10萬，香港市民湧入深圳、廣州、東莞等地消費，本地餐飲、零售、娛樂、民生消費大幅流失。香港街頭人流流感，商鋪營收承載力直線下滑，天價租金的資產邏輯徹底崩塌，投入溪王一去不復返。第三，電商時代全面普及，徹底瓦解了實體鋪位嘅不可替代性。疫情3年，徹底培養了全香港所有年齡層市民嘅網購直關線上消費、線上農碌成為主流。就過去做生意開店重要實體鋪位，硬需沒有門面就沒有流量、沒有客源、沒有生意。但現在無論是零售、餐飲、百貨、小商品，大量裝用者商戶依靠網店、社交平台小型貨倉就能正常運營盈利，根本不需要高價租塵實體門面。實體鋪位嘅商業價值、流量價值、廣告價值全面下跌，不再是做生意的剛需，自然也就失去了穩定生資、穩定高回報的投資屬性。支撐香港40年鋪王神話、生頭穩漲神話嘅底層商業邏輯已經徹底崩塌，不復存在。所以我們一定要看透整件事的本質。鄧耀星嘅激進、高同工、短債長投、盲目擴張，是鄧氏帝國快速崩塌的直接導火索，個人失誤。但時代潮勢的逆轉、地產紅利的徹底消失、商業底層邏輯的重構，才是這場豪門悲劇嘅根本原因。停波嘅成功不是單純嘅個人能力，而是完美踩中了香港經濟騰飛、低息環境、遊客紅利、實體繁榮嘅多重時代紅利，是時代造就了鋪王。而鄧氏家族嘅落幕，也不是單純嘅傳承失敗，它是舊地產時代落幕、舊商業模式淘汰嘅必然結果。這從來不是一個家族嘅興衰故事，而是整個香港經濟模式轉成嘅真實縮影。過去幾十年，統靠炒字頭、囤鋪位、吃被動租金、依賴人口和旅遊紅利躺賺嘅時代已經永遠過去了。未來的香港就係一步會誕生新一代嘅鋪王地產收租住頭，舊的產業落幕，舊的神話破滅，舊的思維淘汰。能夠資產城市未來發展的，永遠是新興創新產業、科技產業、高附加值服務業，是能夠在全球市場競爭中脫過己而出的企業和人才。鄧成波家族嘅60年興衰史，就係一本活生生嘅香港經濟教科書。它狠狠告訴我們一個最殘酷嘅商業真相：無論你曾經多輝煌、家底多厚、風光多袖，一旦看不清時代大勢固守，舊思維不願順勢改變，最終只會被時代嘅洪流無情吞噬。商場永遠冇永遠嘅贏家，只有永遠嘅變化。看完呢800億鋪王帝國4年清零，從草根逆就到豪門落幕嘅完整故事，你有什麼深刻的感悟？
你覺得香港實體商鋪市場係有逆轉回升嘅機會嗎？傳統地產收租模式還有長期生存嘅空間嗎？歡迎在評論區留下你的看法，一齊交流探討。如果你想呢種底層商業邏輯拆解、香港經濟深度解釋、富豪興衰真實故事，一定要幫我點讚、訂閱、轉發、分享，繼續關注我的頻道。我後續會帶大家拆解更多頂級商業案例，避開普通人看不懂的財富陷阱，看透時代發展底層邏輯。我們下期影片再見。